没事。昨天是我喝多了，对不起。杜总，我觉得可能我说没关系会有些虚伪，但是您放心，我会尽力调整我的状态。在我辞职之前，我会保持和你之间普通的上下级关系。你还是决定要离开 M H 吗？是，我决定了。 我在你心里就真的这么可有可无吗？好，明白了。那我先走了。你就那么想走吗？ 好、哦，我成全你。 保我刚给你邮箱里发了一份文件，立刻给我散出去，闹得越大越好，啊！有什么需要我帮你了？没有。 只要你开口，我会帮你一切都搞定。谢谢，我可以自己解决。你自己怎么解决？我告诉你，这件事如果处理不好的话，你现在所拥有的一切一夜之间就会全没了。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求我一下怎么了？ 我承认我是着急了，才给袁帅写了推荐信，但是我们绝对没有做过帖子上说的其他乱七八糟的事情。你觉得你现在摆出一副清者自清的样子，别人能信吗？我会自己去董事会澄清，就算要离职，我也不会背着黑锅走，更不会牵连别人。倒是杜总，您准备怎么跟董事会解释环宇集团财报作假的事？ 将雪，你怎么就不懂呢？我只是不想你离开我，你知道吗？还记得你第一次给我过生日吗？那是我头一回觉得，过生日是件有温度的事情。是你给了我重新开始的希望。三点了。 我一直默默喜欢你，等着你，保护你。我只希望有一天你能够回头看我一眼，哪怕就一。你这样对我公平这三年来，我只把你当成我的老师、朋友。 上司从来没有过别的任何想法。我们互相的感情压根儿就是不对等的，我怎么给到你公平？杜磊，我希望你不要再为了我消耗你自己了，好的、坏的，都不要了。这就是我现在能给到你最公平的答案。 三年了，三年我只换来了一句对不起，是吧？啊？走吧，查我也好，举报我也好，随便。 顾老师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这样叫你。我想以后我们没有必要再见面了。走。